91年34岁，坚决不要二胎的我，这次二胎可能要来了。大姨妈推迟了20多天，最近总是浑身没劲，还犯恶心想吐。婆婆和老公特别想让我再生个男孩，这样就儿女双全了。他们说让我放心生，生完他们来带。已经测上了，结果还没出来，等5分钟再来看看。洗完手一看，抽纸又用完了。自从用了这个纸，超市我都很少去了。这个纸经常断货，我每次都是成箱的囤。之前29.9块发4提我嫌贵，29.9块6提，还好我没买。现在厂家为了冲销量，直接29.9块加量到了10大提，还是漫画的大品牌。这一提是1000张，10提足足1万张。关键它是挂壁抽取式的，从底部打开直接抽取，就这样用一张抽一张，干净卫生还方便。听着声音，韧性真的嘎嘎好，像餐厅、厨房、卧室、卫生间要用纸的地方都能挂，随用随抽，特别方便。还可以干湿两用，湿水就像个小湿巾一样，不容易破，不掉毛也不掉絮。这么大一包挂卫生间，再也不用担心没人送纸了。抽起来也特别顺畅，不粘抽也不卡纸，更不用担心会被水给淋湿了。今天29.9块直接到手10大提，像纸巾这种消耗品，遇到合适的能多囤就多囤。好了，来看看结果吧。婆婆和老公恐怕要失望了。